話題盡了也不緊要，問我以凄淡的深宵，繁華鬧市燈光普照，然而共你再沒破曉。紅眼睛幽幽地看着這孤城，如同苦笑這出的高興，全城為我花光很勁，浮華城製造分手佈景。傳說中天生的眼淚會傾城，霓虹熄了世界漸冷清，煙花會謝，新歌會停，顯得這故事尾聲更動聽。哦，好正喎！令到我哋啲切歌比我唱，我唔識唱啲。等陣你翻嚟，我可唔可以又嗌你？可以。好。天空想掛風雨，亦落有這場景吧。本該一早已伴於我身下，外界也許可怕，誰曾命令我不要怕？成長太快，離開更快之嘛。我未似從前幼稚，我再找天生意義。這是你彌留半夜時，從你眼中的光告我知，生命在無常脆弱，也獨有一種大義。你是降臨陪我傾訴那歷史，我望向人群以上，某道星光很漂亮。歲月裏頭除了光亮，還是有太多事無法講。要令我愛人微笑着，要令朋友痛快一場。這是你完成使命時我所想。送翻份禮物仔俾你哋啊！最緊要你開心心啊！人盡斗金。揾多啲錢啊！揾多啲錢，揾多啲錢。即係好事將至，你出門就未來可期，好嘛？平平安安。好。OK，開心啲，今日星期五。拜拜。今日開心從你開始。OK，拜拜。